这个男人就快憋不住了，因为他根本不是人类，而是宇宙中臭名昭著的孟加罗人。这些长得大嘴唇长耳朵的家伙可以完美的伪装自己，只要轻轻摇一摇头就能将自己变成任何模样。除了脑子不太好使之外，他们就是星际版的加勒比海盗。这次他们要冒充人类混进飞船，结果给了前台一张外星证件，前台让他们再等一等，谁知马上就叫来了巡逻的警察。眼看情况不对劲，两个人毫不客气的拔枪就射，把赶来的警察打了个措手不及，然后转身就跳进了垃圾堆。这时神父也带人赶到了机场，他让小跟班冒充科本登上飞船去找歌唱家拿到元素石，然后赶到埃及神庙的祭坛会合。小跟班正打算冒名顶替的时候，科本突然及时赶了过来，他毫不客气的赶走了小跟班，带着利路顺利登上了飞船。神父在得知他的计划失败后，拿出神庙的钥匙以防万一，他这次准备亲自出马。飞船很快抵达了弗拉斯顿天堂岛，他们一下飞船就受到了隆重的接待。在安顿好一切后，歌唱家也带人抵达了酒店，利路这边顺利的和歌唱家完成了接头。等音乐会结束后，歌唱家就会把元素石交给他。此时戈登也收到了魔影的最后警告，他之前吞噬了银河系的所有卫星，已经进化出了远程通讯能力。他命令戈登必须在规定的时间拿到元素石，否则就隔空捏爆他的脑袋。